大家好，我是刀马行为，今天我们来讲一胜千金的十七话。喜欢这个系列的朋友请帮我点到5000个赞支持 UP 主一下吧。上回说到姬奈为了答谢天马，他们给自己找来了好对手，直接用快递给一华寄了2罐日本人民喜闻乐见的老朋友啊。此举当时就惊动了整个日本警视厅，虽然这些武器并没有会引爆的危险啊，但是看到警视厅的老大那犹如吃了大便一样的紧张神情，一华当时就觉得自己估计是闯大祸了吧，马上就会被领导给炒鱿鱼了吧。结果呢，下一秒全局上下都开始在为一华欢呼，被吹捧为警局救星的一华完全搞不懂这是个什么情况。等他回过神来的时候，自己已经在居酒屋里啊和天马开庆功宴了。一华表示回收了之前神之军是被偷的武器，所以上面的领导很开心，自己呢也差点升职加薪。天马呢在旁边不断的调侃一华，看他这个表情啊，该不会又感染金田病毒了吧。话说天马他们吃饭的这个地方是王马当年战胜李仁过后头一次开庆功宴的居酒屋啊，连设施跟布局都是一模一样，可以说是梦开始的地方了。想当年啊，王马还是个说话有些下头的小青年，而风将则是身材颇为婀娜的冷艳秘书。说回一华这边，他虽然是立了大功啊，但看起来却并不是很高兴，他抱怨姬奈做事太过显眼了，搞得自己啊被同事们现在架在一个很尴尬的位置。说着呢，他就拿出手机来给天马看，屏幕中正在播放综艺节目，因为看起来四肢发达头脑简单的壮汉啊正在和主持人吵得不可开交。你不是表世界的王者，人称8秒真男人的格斗王大久保吗？因为一胜千金的时间线是在全院第一步过后的，所以这个时候啊淘汰赛已经结束了。大久保呢则是在坊间啊被传言遭到了某位神秘人的暴打。哦，这么一说啊，难道一华他还是大久保的粉丝吗？当然不是了。在节目播出的时候，上方突然插播了一条快讯，写的呢是日本警视厅查获了神之军士偷藏了10把枪支。一华表示这算是警方那边为了敷衍民众啊选择的隐蔽性报道了，要是说查获的是危险武器的话，肯定会引起大规模的恐慌的。说完了，一华就摆出了很苦恼的样子，开始和天马腻歪起来。他表示自己现在压力好大呀，完全都不想工作了嘛。虽然回收了武器过后，上司在自己面前的态度啊已经变得跟舔狗一样了，现在他们想要搞什么里格斗团体也没有人管了。一华之前想看的那个特殊犯罪者名单啊也能够搞定了。说到这个特级犯罪者，想必各位第一时间啊就会想到坂东跟永岛银司吧，这两位呢可以说是全院世界里的最强死囚了。但是呢，考虑到警视厅的实力非常之拉胯，所以极有可能啊存在一些在逃的影视高手，那也说不定啊。听完了一华的抱怨，天马突然察觉到，好像有哪里不对呀、一华你受到了这么多的好处，但是居然没有升职，这听起来完全就不合理嘛。等等，难道说这个武器回收的事件呢还没有结束吗？恭喜你答对了，我的宝贝儿。果然呢、如我上集所猜想的，姬奈只上交了1/10的武器，他剩下的那些武器如果全数引爆的话，是完全可以让整个日本啊陷入机能停止的状态哟。我操，这么说的话，姬奈的危险程度那可不比重组之差呀。夏宝，你好好学着点啊。天马此时回想起关于姬奈的事，他只觉得后背一阵发凉，这个小姑娘该不会是真的想要造反吧。正所谓福无双至，祸不单行，与一华那边一样，负责经营格斗团体事务的花奈，他们的噩梦啊这才刚刚开始呢。他今天没能来聚餐，是因为一直在和隔壁的蚕池组进行谈判，因为之前李幼八被打伤的事情啊，加上他现在已经跳槽到了天马的旗下，赔了夫人又折兵的蚕池组现在准备狠狠地敲诈花奈他们一笔啊。这时呢，花奈他们家的托孤老臣文泰表示，大小姐这个样子下去的话，恐怕是要打仗啊。花奈哪经历过这下，尿都快要被吓出来了。不要啊，人家蚕池组可是大组织人和组的小兄弟啊，和我们这种小瘪三组织比起来，那根本就是大联盟和小联盟的差距嘛。不对啊，根本就是
大象在踩蚂蚁吧。和无能懦弱的家主不同，文泰真不愧是昭和一代的热血男儿啊，他一副慷慨激昂的神情，仿佛已经做好了要和花奈一起赴死的准备啊。这个花奈他虽然被吓得半死，但文泰这样不服气还是有他的道理的。想当年啊，上一代神宫氏族的首领，就连人和主啊也是有欠过他人情的，只是如今抚落平阳，这些旧账也是没有办法再翻了。不过这个老大的背影，难不成你也是申五龙的复制人吗？花奈表示现在啊靠硬拼肯定是不行的了，得回去和自己的奶奶打听打听啊，以前自己家和人和族有什么过节，一切呢还得是从长计议啊。说完了天马三姐妹的近况，镜头呢切到了繁华的夜景中，凶人姐妹啊突然在大街上被一个长相姣好的少女拦住了去路。这个女孩的打扮那是相当的时髦啊，远看上去既有些可爱又觉得有点高冷。如果视频的标题改成涉谷街拍，再加上一长串日期，耳边像在回荡起熟悉的乡村 BGM。熊人姐妹异口同声地问道：“你他妈谁呀？”对面的女孩当时就愤怒了，她摆出了招牌式的经济独立，说道：“你们居然这么快就忘了，我可是超绝美丽的功夫奇女子，来自东方的玲珑少女李幼八呀！”你说什么？我靠！对于李幼八的这身打扮，我只能说啊，顶不住了，兄弟们。李幼八解释了自己只有在比赛的时候啊才会搞功夫娘的丸子头造型，可能是因为要迎合观众们的喜好吧。他还顺便吐槽了一把熊人姐妹的穿衣风格很单调，说到他们今天来这里碰面那可不是偶然的哟，本来啊是参加了淘汰赛的选手们准备来个聚餐的。哦，看不出来你们感情也挺好的嘛。但是姬奈临时告诉李幼八说自己因为明天要上学啊所以来不了了。然后呢这两个不良小太妹加上一个毒狗居然一本正经的开始称赞起姬奈。对对对，还是读书比较重要啊，当个好学生总比混日子要强啊。就这样三位妹妹有说有笑的消失在了夜景之中。与此同时，三好学生姬奈在他的豪华大公寓里已经按时上床准备睡觉了。不过你这个大脸盘子倒是和本相幼八越来越像了，倒不如说是看起来更像肥伦了啊。姬奈一开始和普通的学生一样，想着明天上学要进行的课程，想想自己因为打比赛而受了伤，这次的对手啊都非常的厉害。想到这里呢，姬奈慢慢的闭上了眼睛，开始期待下一次比赛的到来。在他的梦境中啊，逐渐的浮现出了关于过去的记忆。在一个阴暗的教室中，一位看起来有些瘆人的女性角色正在不断地对一群小孩子灌输猎奇的观念。她表示现在的世界简直就和地狱一样，而璀璨的星光将会带来毁灭，彻底地重置着维持了千年的秩序，新的时代啊，将由我们来创造，去成为新世界的母体吧，我的孩子们。我靠，你天天搁这儿发鬼图是吧？怎么会有人头上戴这个在流血的星星啊？你应该不会就是圣文字 S Superstar 麦斯库德马斯库林吧？这位新人他说归说啊，背后居然真的还散发出了像星星一样的光辉。在场听课的孩子一共有九位，当时年幼的姬奈也在其中。从他的年龄反推的话，当时的世界应该才刚进入21世纪，各种世界末日之类的言论和奇葩组织余波未平。看来姬奈他们就是从小被培育成为超级士兵，用来征服世界的。姬奈在睡梦中提到，这位被称为老师的新人啊，也是个非常有趣的人。即使是神之军事当年的计划失败了，姬奈自己也一直在践行老师的教导。他似乎非常的期待自己能够有所作为，得到老师的赞赏。怀着这样的执念，姬奈十分安静地进入了梦乡，而就在他的床边竟然毛骨悚然地摆放着大量的高危险武器。令我万没有想到的是，这些足以让人瞬间毙命的东西并没有被姬奈藏匿起来，而是放在了身边。像这种和死亡共枕的行为实在是不得不让人敬畏，这个小小的身体里到底是沉睡着怎样的一头怪兽啊。而更为可怕的是，这样的怪兽当年居然被培养了九头之多啊。
隔壁泉院有着七位十鬼十二府的传说，而这边呢又出现了九位志向更为远大的新人。坐在基奈旁边的这位，他又特别被标注了拥有和基奈一样的星星图案，莫非他就是接下来要和基奈接触的重要角色了吗？本话结束。